这中国国台办今日宣布讲，甲这内政部长刘世峰还有教育部长陈英耀列入去台独顽固分子的清单内面。另外，侦办真侪站这国安案件的这个高检署检察官陈淑仪也放列入去是这台独的拍手。咱的陆委会是强调讲，这中华民国是主权独立的国家，批评中国想要主张对台湾有管辖权。刘世芳、郑英耀倒行逆施，台独恶行累累，依法实施惩戒。中国国台办初一宣布，甲咱国的内政部长刘世峰、教育部长陈英耀列作台独蛮批分子，指控刘世峰打压两方的交流，迫害伫台湾的中国配偶，嘛认为陈英耀是编台独的教材，阻扰教育合作，法会禁止两个人含亲属入去中港澳。刘委会经两方互相无隶属是客观的事实，这种甲个案内国刑事犯罪化的做法是无效的后步。所谓的台独顽固分子，全部都是坚决捍卫中华民国存在。那所以政府会继续坚持下去。2021年11月，中国第一摆公布，咱时任的行政院长苏贞昌，佮有尤锡坤、吴钊燮等3个人是台独蛮批分子。2022年8月，佩洛西访台了后，佮有2024年10月，中国联合利剑军演的期间，嘛拢佮新增加几个名单。即马加上两个部会首长加起来拢总14个人。最近访台，和国台办批评是唔正人的日本参议员赵平，嘛提出批评。被指定为台独分子，应该是他们的荣誉。中华人民共和国给他们授了一枚勋章，说明他们是做了对台湾很好的事情。除了台独蛮批分子，国台办的官网去年3月底嘛推出台独打手强犯的举报专栏，且一个新增加侦办真侪件中国间谍案，兼高检事关案件执行秘书的检察官陈淑仪，加起来12个，呛声依法终身对质。我们要严正的谴责任何恫吓台湾司法官的行径，我们要全力支持台湾司法官的公正执法。那的确是要针对我们的司法检调单位来进行一个杀鸡儆猴的施压。但是你看过去针对科案或者针对这个陆配案件的一些检察官或司法官本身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台湾名单宣布，很明显你都没有确实执行嘛。法务部强调，除了确保检察官的人身安全，对在地协力者涉及犯罪嘛严格惩罚。内政部回应讲，捍卫国家主权的立场未改变，教育部是中心的持续坚守教育基本法的精神，推动爱国教育，守护台湾的民主自由。记者综合报道。